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产美股2月14周三盘前。昨天的视频所说的 CPI 数据是相当重要的，会很大的程度决定当天的整体行情，至少是一个开盘的命运。如果说是利好，那就直接向上高开；但是如果说是不利，那就直接往下去低开。也就是在面临一个比较大的动荡节点的情况下，持股的就是两个选择了，要么你现在就出，要么你就死扛往下去看。结果在昨天 CPI 数据是相当不利的，降息的预期是再次受挫。那目前截至收盘，可以说是红彤彤的一片，场面不太好看。但是昨天视频所说的 SOXL、MIA、英伟达以及特斯拉，其中 SOXL 和英伟达确实是在盘中的时候一度狂跌的，但是目前截至收盘刚好是在昨天所说的支撑位上。那这里去稍做一下提示，每天的视频会分享整体局势走向，也会分享激进派和稳健派的一个看点策略，大家要注意自己是什么派别的，点位还不清楚，或者说想要有一个更加详细点位的，请添加老师的联系方式，直接软件试用几天，盘中也可以1对1的去咨询老师相关的问题。尤其是像昨天 SOXL 和英伟达的整体情况，开盘是直接暴跌的，我估计是吓坏了部分人。现在新的一天，今天的重点问题，如今集体收跌，尤其是昨天的指数 SOXL 直接跌穿了37，到了35才反弹的情况下，目前整体的局势还能所谓的看一个震荡吗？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需要 VIP 会员服务，如 VIP 喊单群喊单、盘前牛股加密分享、网页版 PC 端 APP 的试用以及被套单子紧急解救的，欢迎添加老师的联系方式。首先来看到大盘纳指 QQ， 先来看到超短线135分钟的这个整体盘面，在昨天数据不利的一个情况下，开盘就直接向下跌到了这个位置，后方这里上下震荡形成了一个红色的看跌中枢，红色中枢对应的就是一个做空的一个行情，往后35分钟的这个整体盘面看点基本上都是差不多的，最近都是一个红色的中枢，那它在这个中枢上下震荡结束之后，应该会有一条往下去创新低的一个小 B 段，除非是在135分钟超短线的这个位置实时一个变盘，所以说基于这个小 B 段，它仍然还是有机会再回到前方的这个低位的一个可能。所以说目前超短线是相对比较看空一些的，但是往后的这些10分钟、15分钟、30分钟短线的这些整体盘面仍然还是相对比较利好，也就是在还没有发生变盘的一个情况下，目前短线仍然还是持续看多为主的。那短线是看多的，像这种中长线、中短线肯定也是还没有改变它这个上冲的一个整体局势的。目前从盘面上看，昨天一度向下的一个情况下，刚好是站在了这个主力线的支撑，同时也是前方的这个中枢下沿的一个支撑位上，下方这里叠加了有一个底部信号之后，股价是迎来了一个向上反弹的一个过程。那当下428和429的这个点位，从盘面上看，最近的一个压力也就是这根主力线的一个压力了，再往上的另外一个压力就是这个中枢以及主力线的一个压力。现在结合到刚才所看到的超短线利空的一个情况，以及最近的这个压力位，现在要上车了，肯定是往下去看支撑会比较稳妥一些。同时有一点，如果说在目前降息预期是在持续受挫的一个情况下，往下看的另外一个比较大的支撑就是当下60分钟的盘面上往下看的这根主力线的一个支撑了。接着再来看到标普 SPY， 目前从日线的这个盘面综合去看，目前中长线要上车的，我建议要先去等一等。现在我们往前一点看一下往下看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支撑，目前所看到的一个支撑位，也就是前方的这个历史点位和这根主力线的一个双重支撑，大概就是490左右的这个位置。实际上关于这个点位的一个支撑，在昨天的时候是一度触碰到的。我们直接切换到超短线1分钟的这个盘面，可以看到当下的这个位置下方的这个低位刚好就是 490.72， 也就是490和491的这个支撑位，有一个向上反弹的一个动作。那目前当下1分钟的这个盘面，相比刚才我们所看到的纳指 QQ 来看，为什么提示中长线要上车的要先去等一等？首先在135分钟的这些位置，它这个整体看空的一个信号就比刚才所看到的纳指 QQ 显得会比较大一些。那现在来看，最近的一个比较大的支撑，除了看到这个点位之外，
另外一个比较大的支撑，可以说是一个比较关键的一个支撑位了。我们切换到1小时的这个位置，所谓的关键的一个支撑位，就是这个300加仓以及这根主力线相互持平的一个支撑点位。这个支撑位它已经是周线的这个级别上前方这个点位的一个支撑了。如果说连这个点位都能跌穿，那它就会对应从这个位置有一个持续性的涨高回调，可能是在这个点位向上反弹，也可能在这个点位向上反弹。确实从技术的一个角度来看，前方的这些位置已经是有一波向上涨高的一个动作了，开始有一个涨高回调，本身也是很正常的。再来看到 SOXL 3倍做多，来看到超短线1分钟的这个位置，看一下昨天的一个整体的走势，开盘就直接跳空低开，低位达到了 35.29 的这个位置，有一个向上反弹的一个过程，但是又有一个回调的一个过程，在这一个位置站稳，又有一个向上反弹。那当下36和37的这个点位往后一点点，我们换到10分钟短线的这个位置，当下刚好是处在了这根主力线的一个压力之上，再往上就是这个中枢下沿以及主力线和中枢上沿以及另外一根主力线，可以说1、2、3、4往上全部都是压力。接下来再往后一点，我们来看一下它整体的一个趋势，来换到中短线4小时的这个位置，前方的这个位置涨高回调，现在是已经形成了一个向下的一个趋势了。下方比较大的一个支撑就是这个中枢上沿以及这根主力线的一个支撑，数值大概就是32和33的这个点位。那关于 SOXL 在刚才开篇的时候已经有去提到了，封面就已经说得很清楚，要么你现在就出，要么你就扛到37左右的这个位置，也就是当价位没有跌到37之前，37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支撑位，但是在目前已经一度跌穿的一个情况下，37已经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压力了，也就是刚才在短线这里所看到的上方比较密集的一些压力位。总之目前 SOXL 几乎是印证了昨天所说的，如果是我获利就直接出。总之参考前方的这些位置，涨高回调，涨高回调，最近的这个位置也是涨高又有一个回调，现在日线也是形成了一个向下的一个趋势的，大支撑仍然还是看到刚才所说的，同样也是当下的这个级别这个点位以及这个点位的一个支撑。接着再来看到英伟达，在目前1分钟超短线的这个位置，昨天开盘从这个位置直接跌到了下方的这个低位，低位达到了696的这个点位，从价位变动的一个情况来看，它跌的还是相当的夸张的。那目前696的这个低位，从盘面上看刚好是站在了这一条线的一个支撑位置上的。我们说要判断这个支撑位是否是一个有效的支撑，我们就要看这条直线上是否有大于等于3个点的一个历史价位。那在当下的盘面进度条还没有拉到顶的一个情况下，就有1个点、2个点、3个点、4个点、5个点，这个位置就存在有一个中枢下沿的一个支撑，也就是696的这个低位就是一个有效的一个支撑位。所以刚才在开篇的时候有去提到，在昨天 SOXL 以及英伟达开盘就直接向下大跌的一个情况下，如果说是有软件的，你参考一下前方的这些历史点位的一个支撑位，这一次的暴跌你至少都是比其他人心里面有一个底的。总之软件的一个免费试用可以添加我们老师的一个联系方式直接去申请。那昨天到低位又急剧的向上反弹，反弹又冲高，红色中枢下跌，红色中枢下跌，当下的这个位置刚好是处在了昨天视频所说的720左右的一个位置上，也就是目前的这个位置刚好是支撑又是压力。那要上车的肯定稳妥的也是往下去看支撑了。来换到30分钟短线的这个位置，往下看的一个支撑位几乎就是这根主力线的一个支撑了，刚好也就是720左右的这个位置，再往下就是这个300加仓持平的一个点位。接着我们再来看到日线的这个位置，看一下它整体的一个趋势。关于英伟达往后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演变，在这个视频有去做一个详细的一个分析。总之这个视频所说的750的这个位置是相对关键的一个位置，要么是达到这个位置往上了之后回调上下震荡形成中枢，要么就是在这一个点位之前回调上下震荡形成中枢，也就是第一种以及第二种。那目前在一度冲高达到了476，也就是在达到750的这个关键的一个点位之前，现在最上方的这3根 K 线看起来是相对比较危险了。
本身从技术的一个角度来看，这个位置到这个位置持续不断的向上涨高，中途肯定是会有一个回调的一个过程的，就像前方的这个绿色中枢一样。尤其是刚才我们在所看到的纳指 QQ 以及标普 SPY 提到的 SPY 中长线就需要考虑一下了。还有就是指数 SOXL 也是形成了一个向下的一个趋势。那所谓的这个 B 回调，总之如果说是我的话，当下的这一个节点，我仍然还是会走我之前所说的一个稳妥的一个路线。我可以选择出一部分，留一部分继续去赌，后面上车的至少是在往后的1-2天，也就是本周之内短线为主。那关于这一次的标普 SPY 以及 SOXL， 以及接下来英伟达是否确实是在750的这个位置涨高回调上下震荡形成一个中枢走这个形式，或者是持续向上突破，至少是在这个点位之上再上下震荡形成中枢，这个破局的一个时机基本上就要看到英伟达的一个财报了。有什么不明白的，直接扫码添加我们老师的一个联系方式。稳健获利的还是我们的一个 VIP 会员服务。那祝你投资顺利，我们明天见。